美好的一天，从每日灵粮开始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我们要录的是士师记的21章，也就是最后的。好，最后一章讲到以色列族他们对于他们把便雅悯当作外邦人歼灭他们，好来向神悔改，他们没有意识到神的心。好，那我想今天我抓的，所以他后面做的最后一章在讲到这一段的故事，而我自己想到的是最后一节士师记21章25节，那时以色列中没有王，个人任意而行。好，前面我也提到了有这一节，可是整个在这一章书的最后一节当作结束，我自己在读到最后一节的时候，我觉得心蛮难过的。好，这个难过不只是以色列当时士师记的这些人，他们真的个人任意而行，我也难过的是我们现在这个以色列中没有王，个人任意而行，不是指没有一个好的人，而是在你的里面，好，在你的里面，你有没有真实的尊神为王，尊神为主？求主帮助我们。今天在教会的界里面，有很多即使他们有领袖，可是很多人他们不愿意服在这个领袖下面，即使有一个看似是王，一个领袖，可是个人还是任意而行。所以这个任意而行，在你的生命当中，在你的想法里面，你怎么看呢？如果今天你的意见、你的想法，跟教会抵触，你会怎么做呢？我觉得真的在台湾的教会大家太自由了。反正这个教会不行，我就换一个教会，这个教会不行，我就再换一个教会。他没有花时间去求问神，寻求神，明白神的心意。主啊，你为什么这件事情受到拦阻？到底你的心是什么？你为什么让我这件事情我也影响了呢？看似是好的，可是主你怎么拦阻了呢？真明白神的心意。好，我就求主来帮助我们，好不好？你愿意的人可以跟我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让我真实的以你为主，以你为王，帮助我不任意而行。主，那个里面常常自己想要自己做王，自己做主，求你帮助我，遮服我。主，让我里面没有自己觉得自己要怎么样。耶稣，我谢谢你。主，让我谢谢你，让我可以服在教会的制度里面，不在教会的规定里面。主耶稣，你帮助我，谢谢主耶稣，谢谢主。这样祷告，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